平时特别要强。来，我们看看是谁。来吧，来吧。啊，宝贝们，老师，我们想死你了。好久不见，你们都长这么高了。我老师，我想你了。老师好多了。今天来找老师，想跟老师说什么？幼儿园里的时候，老师教我们学习文化知识；当我们调皮捣蛋的时候，老师对我们包容，让我们快乐成长。老师给我们喂饭，帮着我们穿衣服和鞋子。感谢老师对我们的照顾和爱护。我第一次上幼儿园的时候，总是想爸爸妈妈，但是霍老师蹲下来温柔地对我说：孩子，爸爸妈妈晚上就要来接我了。我在幼儿园摔倒了时，霍老师会把我扶起来。霍老师教了我很多的知识。无论
们走得多远都忘不了在幼儿园的快乐时光。老师，我做您学生的时间很短，我一下子就长大了。老师，您做我老师的时间很长，一辈子都是我的老师，希望您的病早点好。